九美阁变美计划今天要改造的是九美阁小琼，欢迎小琼。小琼，你老家是哪里的？马关基隆，你是哪一年生的？2002年。大家确认一下，20岁不是童工，他是我们九美阁的新的小伙伴。以后大家来到九美阁都可以看到他，因为他刚刚大学毕业，所以他的服饰穿着都很比较像普通大学生。我们以后要为他定制一个在九美阁的工作的一个日常造型改造开始。像平常呢，你在店里面，我们家主打的是蜡染，也跟我一样是那种小个子女生，身体里藏着很大的能量，适合一点小个子女生的。你平常在店里穿这件，我们九美阁整体是那种蓝色系的风格，穿这个的话又很有这个家的这种代表性。上身试一下效果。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小凤鸟发簪，它比较适合做一个日常的穿搭的一个搭配。来看看变美后的效果吧。